今日重阳，登高望远，真是心旷神怡啊！可惜今日王兄没有来啊，不然咱们兄弟几人共饮这菊花酒，岂不是人间美事儿啊！<笑>王兄，来来来，就等你赋诗一首。好，咱们都是年少离家。 今日有一诗正合你我心意，独在异乡。